这是 Alice 李台湾为 LibriVox 所录的台语唐诗，第37首《塞下曲》，王昌龄作。阴骂斗秋岁，岁寒风暑的，冰沙日未物，暗暗见林涛，昔日中行见，寒言意气歌，风尘足金戈，蝶骨乱蓬歌。完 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